大家好，欢迎收看《经典传奇》。今天呢，宏宇要给您讲一位神人的故事。谁呢？就是这位王兴举，王老爷子。那有人要说了，说这看着普普通通的一老头，怕是都70多了吧？这也看不出哪有什么神的地方来呀？那为啥管他叫神人呢？俗话说呀，真人不露相。那么王老爷子身上那可是有独门绝活。那至于是什么绝活？咱们先来看一段电视剧。全世界每一个人的足迹都是不一样的，它不在于穿什么鞋、什么学问。DNA 没有重复的吧？步态也一样。哎呀，老胡啊，你真行。男的，36、37，身高大约在1.78米左右，体重嘛。他的右手应该拿住一个包。刚才这几段呢，喜欢看侦破片的观众啊，那估计有印象。没错，这是电视剧《案发现场》里的片段，里头这个看着像个老农民的退休警察老胡，哎，神啊！只要一听这脚步声，一看这脚印儿，他就能够说出主人的各种情况。甚至连他的出身和这生活经历都能看出来，这手功夫啊，那帮这晚辈们破了不少疑难答案。您可别以为这是编剧他凭空想象的，这老胡啊，有原型。谁呢？我想呢，您已经猜到，没错，就是一开始说到的那王老爷子。凭着足迹断案这手绝活呢，王老爷子那可是咱们国家赫赫有名的神探。那至于说神到什么程度，哎，咱们让这老先生先来露个一小手。那是2010年的1月4号，受西伯利亚寒流的影响呢，河南东部遭遇了罕见的低温。可就在这天的晚上，一条黑影它窜到了永城市的一片蔬菜大棚中间，用匕首把100多个蔬菜大棚全给划破。结果一夜之间，大棚里的蔬菜全都被冻死，20多家农户血本无归。哎呦，这可真是缺德到家了。那么接到报警之后呢，市公安局马上就组成专案组，就展开了调查，想要找出这个罪魁祸首。可是所有的线索都在后来的排查中被一一排除，最后只剩下唯一的一点线索。什么呢？就是这个蔬菜大棚周围的田地里一行模糊不清的脚印儿，而破案的最后希望也就靠这几个脚印儿。这时候呢，专案组就请来了一位老先生，啊，就是咱们今天的主人公，河南省周口市公安局的足迹鉴定专家王兴举。王兴举来到现场，看了看脚印儿，然后清了清嗓子，就说了：“嫌疑人长得应该是这个样子。”分析到这个人的大约的身高就是1.7米左右啊，年龄的这个阶段也画回来了。然后呢，走路呢，那么有一个很有一个特点，有一个脚呈外八字。根据专案组对案情的分析啊，一个人破坏了全村的蔬菜大棚，自己啥好处也捞不着，那很明显这是一种报复行为。所以犯罪嫌疑人极有可能就是这个村子里的人。本来呢，专案组打算进村秘密调查，没想到王兴举啊却摇了摇头说：“用不着那么费事儿，抓个毛贼嘛，看我的吧。”好的，林局长，你把这个他村里都符合我所说的这些年龄段的人，全部叫过来，你给我找一个这个比较大的一个院落，农村的院落，关上门，在外边一个一个的走，我坐那个地方，我跟他们看，现场咱们去抓他。手里啥证据都没有，就直接把10号村民都叫过来，只是看他们走路就能够找出嫌疑人。哎，当时专案组的人都在想啊，这老头的这个话说的可有点满，你说万一这走完了一圈却没能确定嫌疑人，那可是打草惊蛇，犯了大忌啊。坐到那帮现场进找犯罪嫌疑人，现场抓，我第一次碰到，现在也没准儿。不过呢，人都请来了，心里就算没底儿，专案组那也只能是用人不疑了。于是
在一个大院子里，王清举往这中间一坐，凡是身高在1米7左右中等年纪的村民都排着队依次从王清举的面前走过。走一个，王老师说这个不是，走两趟，有的是走两趟，有的走一趟，王老师说这个不符合，走吧。老师就那么进行鉴定，就那么很鉴定的，这个不符合，走吧。半天下来，村民们一个一个的被排除了，过关的村民那是议论纷纷。哎呦，这是哪门子破案法啊，在老头这面前一走，损贼就能现形？切，这简直比这福尔摩斯还神呢，可能吗？哎，就在这时，一个穿红色上衣的村民进了院，这位才刚走几步，只见王清举的脸色一下子就变了。苗有红来了以后，刚这样走着对着他走着几步，王老师说的好，你说人去呢，王老师就没坐住，当时没坐住就起来了，从这起来我从屋内走到这个室内，他围着他看看，你再走几步。哎，只见王兴举目光似电，让这个叫苗伟红的村民又来回的走了两趟，一时间现场的空气都好像凝固。最后王老师鉴定信息好，找到这个年破了，他给邵阳说就是这个人。王清举当场就提出，这个穿红上衣的村民苗伟红就是划破蔬菜大棚的损贼。看大伙还不太相信，王清举呢又让这苗伟红踩上墨汁，当着众人又走了两趟。哎，这人的脚印和这走路的姿态立马清晰地显现了出来，一个是不抬这样，第二个步幅的距离，他当尺子一量，跟现场那个一样一样。他鉴定完信息后来说，这个案件有没有路人，就是他。哟，案子就这么就破了。说实话，在场的警察们那都还没有回过神来，你说这万一要是抓错了，那可就不好办了。哎，只见这王老爷子拍了拍胸脯说，你们就放心抓吧，有什么闪失算我的。这底下还有那二十几十个人呢，这万一要漏了咋弄，他不会，他就是他。有老爷子打包票，哎，专案组呢立马就对苗伟红开审。您太等了，还没等这警察讲证词呢，这苗伟红就来了一个竹筒倒豆子，把自己作案的经过是一五一十的全交代。老百姓都说的，这个老头是那么神奇，说的这叫人走几步就可以定出来是谁上进行作案的。没错，是够神的吧。那有人肯定要问了，说这王老爷子这么神的功夫，那究竟是怎么练出来的呢？现在咱们见识了足迹神探王清举的神奇，那您肯定在想啊，就凭这走路的姿态，王清举你说咋就能够看出谁是罪犯呢？哎，咱们呢还是来听听老爷子自己是怎么说的。因为脑子里面有神话的一个人，是吧，年龄身高就那么大，我都是给我把杀猪人，我都完全是因为人了，这个模特了，是吧，那些人都对不上，哎，你懂他这种人，一种人我想象的那种人这样了。这话呀听的那是够玄乎了啊，一看脚印你就能够看到人的样子。不过呢，您要了解了足迹神探的成长之路，可能就不会这样想。要说王兴举那也不是天生的火眼金睛，他和足迹的结缘还要从30多年前说起。1974年，因为一个偶然的机会，36岁的王清举呢，从公安局的秘书科调到了刑侦队。原本呢是一个舞文弄墨的秀才，一下子成了一名刑警。一开始啊，他傻眼了，从没学过侦破的他，那是两眼一抹黑，他不会破案呢。哎，都说天无绝人之路，就在这时候，小王遇到了一位世外高人。还得了这高人的真传，从此成了一代神探。耶，这又是怎么回事呢？原来蒙古大草原上有一个外号马神仙的马玉林。你别看这外号响亮，其实呢这马神仙呢他就是一个放羊的羊倌。不过呢多年放羊，人家却练就了一个绝活。什么呢？在这个草原上，比如说有100头羊走过，其中走丢了一只，那么这位马神仙就能够在纷乱的脚印里边找出哪个是丢的那只羊的脚印，顺着脚印
还能够在茫茫的草原上把这羊啊给找回来。后来这个事儿啊被赤峰市公安局听说了，就请这位马神仙帮忙破案。没想到这用来找羊的技术放在找人上那也一样管用，他立马认出来了，张楠就问，很生气啊，是吧？哎，亮亮，拜拜，亮亮，亮亮，拜拜，就是他，孙立芬，正磕的时候，那哥哥真逗，我怎么破案没办法无数嘞，我产生了浓厚的兴趣。除了向马神仙学绝活，后来呢，王兴举呢又在办公楼后面就刨了一块地，建造了一块脚印试验田。不学不知道，感情这脚印里的学问大着呢。人的脚，通过千万年的进化，分有七个不同的部位。每个人在行走时，这七个部位分别着地的先后、时间长短、力量都是不同的。这又形成了它自己的独特节奏。只要你有脚，你的脚是用来走路的，这七个点的排列组合顺序就会显示出来，证明你到底在不在杀人现场。总之一句话，脚印跟人的这个指纹一样，具有独一无二的特征。王清举呢，先是闭门苦练，然后呢，在侦破的时候一点一点的实习，日复一日，终于掌握了足迹破案的本领。哎，很快王清举大显身手的机会又来了。这一年河南商丘发生了一起恶性纵火案，一户农民的这个家里呢被人从外面锁住房门，浇上汽油点了一把大火，造成一死两伤的严重后果。那么这纵火案那是刑警最头痛的案件之一。为什么呢？你想着啊，一场大火烧下来，痕迹几乎全都烧没了，他不好找线索啊。这一次呢，刑侦技术人员经过一番努力，终于在现场找到了一个汽油桶，还有房门外的两行脚印。经过鉴定，技术人员得出结论啊，这足迹啊有两种，一个是男的，一个是女的，因为一个穿的是男士鞋，一个穿的是女士鞋，所以呢，警方推测凶手是一男一女两个人配合作案。这个顺从这个足迹到几经，看到这个几经里边漂过一双鞋，哎，还有袜子。罪犯把唯一的证据鞋扔到了井里，警察那当然马上打捞啊。不久，一双女士鞋被打捞上来，而且呢，这个鞋底花纹跟纵火现场的女鞋这个痕迹呢完全一致，这更加印证了足迹所带来的推测是一男一女做的案。顺着这条线索呢，专案组就展开了排查。咱分析呢，这个一般案件性质三种，要么是为财，要么是这个为仇，要么为情。专案组在村里进行了全面的摸排，可是调查之后发现，被害人没跟谁结过仇，虽说有几位曾经发生过小摩擦，但也不至于到了杀人的地步，更不符合一男一女作案的条件。案情一下子就陷入了僵局。最后呢，没办法，他们向省公安厅求助，把王兴举啊给请了过来。王神探啊，您看看这个足迹里面，他还有什么其他的线索吗？出人意料的是，王兴举看了看现场，又看了看提取的这脚印，说出了一句让所有人都瞠目结舌的话：火确实是两个人放的，不过呢，不是一男一女，而是两个男的。男人铲女人线，大酒铲小酒。耶，这可就奇了，现场明明留的是一男一女两种脚印，而且呢还从这井里面打捞上来的一双女士鞋。你说铁证如山，怎么就变成了两个男的呢？神探没准也有看走眼的时候吧。面对质疑，王庆举那是不慌不忙，拿出了自己说话的凭据。从那边一瞄，我一亮，说不差，八十五，那都是男青年整的。女的那一般的步子短，动作慢。原来两个脚印的这个步长都是80多公分，符合男性青年走路的幅度。紧接着呢，王庆举又查看了嫌疑人足迹的石膏模型，这一看，
没错，这女鞋留下的脚印却带着明显的男性特征。一看身高模型，要不像女的，女的平纹牙里边平纹，她这重牙轻牙非常明显，因为短的，这个穿女子鞋的是男扮女装。凭着这两点呢，王庆军那是力排众议，一口咬定现场的女士鞋印那应该是一个男人，他故意穿了女鞋。那至于说这个井里面捞出来的女鞋，实际上也是这个男子为了掩盖身份迷惑警方，他故意玩的花招。那王庆举的这看法准不准呢？哎，根据王庆举的结论呢，专案组马上修正了侦查的方向。那么根据王庆举对脚印的分析，把重点放在了身材跟脚印相符的男人身上。很快，同村的黄国房、黄西房兄弟二人就进入了警方的视线。而就在这时呢，村子里面突然就出现了一封匿名揭发信，指名道姓的说放火杀人的是某某某。那么这张匿名信的出现，那恰好给专案组又提供了一条新的线索。怎么呢？原来专案组在匿名信上提取到了一枚指印，经过仔细的对比，指印的主人他不是别人，正是之前由足迹所推断的这个黄国房。要没有这封信呢，或许这嫌疑呢还小一点。那么接连两次露头，专案组马上将黄国房兄弟呢列为了头号嫌疑人。把这哥俩抓来一审问，哥哥黄国房很快他就坦白了，嚯，是我忘了啊。可是这弟弟黄西房呢却死不认罪。这小子一口咬定匿名信是自己写的，放火杀人那和我没关系。光是凭指纹可以证明黄家兄弟写了匿名信，可确定不了他们纵火的事实。眼看凶手他就在眼前，却没法定罪。哎，专案组呢只好再次请来了王庆举，大伙呢希望他能够凭着神奇的足迹破案，一举攻破弟弟的心理防线。王庆举呢那也是不负众望，他让犯罪嫌疑人黄西房穿上井里捞上来的那双女鞋，蘸上墨汁，然后走了几步。接着呢，王庆举就把犯罪现场留下的脚印跟墨汁留下的脚印一对比，嘿，两行脚印那是分毫不差，完全吻合。那你是帮凶啊？那哥都承认了，你为啥不承认呢？那我是昨天认的，你那你跑掉了。接着呢，王庆举还向专案组提供了现场脚印与黄西房走路的步幅、步态特征一致的这样证明。在如山的铁证面前，黄西房终于低头认罪，供述了兄弟二人纵火杀人的犯罪事实。这就是王庆举靠着观察犯罪现场的足迹，破获了大大小小的案件无数。已经70多岁的老爷子，虽然退休多年，依然还奔波在全国各地，凭着一双鹰眼断案如神。他破过的案子那实在是太多太多，你要说到天亮那也说不完。当然随着年龄的增长，老爷子如今已经不在一线工作了。可是就在2010年的2月15号，农历大年初二的那天，已经72岁的老人却不得不再次出山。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案子太棘手，可不得了。它不光改变了老神探的人生轨迹，甚至还可能影响到咱们国家案件侦破的历史。足迹神探退休了，那么按说呢，可以在家养老享清福了。可是就在这时，有一件案子不但让王老重出江湖，甚至呢还改写了足迹侦查的发展历史。哎，这又是怎么回事呢？原来2010年的大年初二，河南永城又发生了一起大案，市工商银行的自动提款机突然被盗，整整80万的现金没了踪影。经过警方侦查，自动提款机没有故障，也没有被撬开过的这痕迹。耶，这钱难道是不翼而飞了？那当然不会。原来啊，银行的后墙被凿了一个大洞。那么这个结果一出来，那性质那可就严重了。这说明窃贼已经进到过银行的库房。这些案件影响是比较大，因为它必定
进入库房了。胆大包天的窃贼还剪断了监控录像的视频线，从残存的视频里，警方只能看到这人从头到尾都是一个人在作案，看不到脸的这个样子。那么经过勘验，窃贼没有留下别的蛛丝马迹，仅仅在银行的地板上留下了两个脚印。要靠脚印破案，那不用说呀，只能让老爷子王清举出山了。查看过现场的脚印，经过一番分析，72岁的老侦探有了奇特的发现。后跟虚啊，前后是都虚，步幅短，脚相对大，步幅相对短了。这就经验里一看，脚印完整不完整的，那就是小脚上来。哎，前面说的案子，犯罪分子那是大脚穿小鞋。这回呢正好反过来了，小脚穿大鞋。根据这一点呢，王庆举告诉刑警，窃贼的年龄在27岁左右，身高在1米60到1米70之间，并且作案人走路的姿势也很有特点。很突出的特点呢，就左脚直行，就这样，右脚外展，外打码，打外码，搓20度，左肩靠肩，右肩靠。切着身子，心里夸。根据王清举的描述，专案组马上组织大排查，最终找出100多人，让王清举挨个过目。半个月，10来多天，看了100多人，一天看10来个，一天看10来个。就这么着，有嫌疑的一一看过。不过呢，直到案发后的第53天，这真正的嫌疑人才出现。这人呢名叫陈祥同，四川人，通过足迹认定没错啊，进入银行库房的就是他。可这位呢死不认账，他就抓住了一点证据呢，鞋找不到了，衣服也找不到，他买的衣服吧给偷到出来。敢打银行主意的那都不是等闲之辈，陈祥同的这手法高明在哪儿啊？他把去现场的所有的东西都给扔了，让警察找不到任何的证据。那么尽管这个案子已经表明是我干的，可是没有物证，那么按法律的规定你就不能够正式的抓捕，更没法结案。还有一点，对于足迹分析，公安部呢还有一个明文的规定，不是源于物证本身的足迹分析，只能算分析，不能做结论。哎，一下子这个案子还真就悬在这儿，他办不下去了。嫌疑人早就把作案时穿的鞋扔了，那怎么办呢？哎，想来想去，王清举呢让嫌疑人穿上一种指定的鞋，这双鞋呢鞋底很薄，沾上墨汁一走路呢，这个脚印的特征就清晰地显现出来。某些它是现场脚印，现场脚印可以反映出来脚印特征了。一对比，陈祥同走出来的这脚印跟作案现场提取的足迹是完全一致，并且呢印证了王庆举之前所说的，他在作案时穿的鞋并不是自己的鞋，而是偷来的号码更大的鞋。幸运的是，在王庆举做了足迹鉴定之后，陈祥同在作案时穿的那双鞋也被刑警从河底的淤泥里找到了。所以我们又把那个鞋子做个鉴定，双重鉴定，两种认定，鞋也对上了，脚也对上了，就是更严谨了啊，能完成。这样以后呢，就宣布破案了，报警呢批评逮捕。哎，案子破了，大家呢都松了一口气。可是呢，立下头功的这王老爷子却怎么也高兴不起来。为什么呢？原来通过这个案子，他意识到，如果依靠鞋印，今后呢难免还会遇到证据他找不到的这种尴尬。那么如果这次没找到罪犯穿的那双鞋，那案子该怎么结呢？想来想去呢，王庆举想到，一个人犯了案扔双鞋很容易，可他总不能把自己的脚给扔了呀，是不是啊？得抛开鞋子直接拿脚说话。于是老爷子带领着学生们又开始了新课题的，利用医院里的螺旋 CT 拍摄出每个人脚步的立体图像。
三倍心啥的，就是不想卸了，也不想走了，就拴着骨头，脚骨。我们不看鞋，就看脚。你看整个团队三倍心力，哎，实现我们的想法了。鞋跟脚分离，我们转着眼就是骨头。他们说这是科技制胜的法宝，反正跟那个可行。王老说的这个三维 CT 啊，那挺专业啊，一两句话呢很难说明白。这么说吧，用他研究出来的这个办法呢，公安机关就能够像收集所有人的指纹，建立指纹库那样，建立起一个足迹库。每个人在这个足迹库里呢，都有一个三维的脚部骨骼的模型。这样呢，一旦在案发现场发现嫌疑人的足迹，就可以马上从里面调出模型来进行对照。那留下足迹的脚是谁的？那就一清二楚了。我的梦想就是继承马老师的遗志，开辟逐渐的仙鹤。这个仙鹤就是我们现在研究的课题，就是足迹三维 CT 在做的研究，就是骨骼识别。一句话，原来鞋识别，脚识别，现在骨识别。他经过国家鉴定以后推广以后，我才觉得可以写着。如今74岁高龄的王老爷子还在为了实现他的梦想而日夜操劳。如果说之前的足迹侦查那是一门艺术，要想有所成就，不光需要努力，更需要靠天赋。那么今天网信局把足迹鉴定跟这个计算机呀、数学建模呀、还有医学成像这些高科技结合到了一块，这可是一个飞跃。一旦成功，哎，那咱们的警察队伍里可就不光有这王兴举他们几个足迹神探了，而是个个都能够当足迹神探。所以劝告那些想干坏事的，手握手，伸手必被捉。有王老爷子甚至无数的足迹神探在，那还是规规矩矩走正道。